我排到伊度来啊啦。这袂使打妄语，袂使甘讲，唔知影。你早起食好，阮就过来吼。因为我是爱顺迄啰黄老年的伊，老岁仔伊就是爱顺伊，无顺伊袂使。我去陪伊食落，食好我才过来。好，阿弥陀。我知影，阿弥陀。这是讲到到这了。干哪？当时要做法师，你？你也要阿伯教修啊？你若教修来做法师啊？我无道场啊。这里可以剃啊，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这会使，你这我就是讲，我妙案得金色，就是会使分足侪位。我有21间嘛，啊，一间会当互恁做。伊如果伊若有要成就道业吼，没有，他一样是妙法莲花经就好了。我知妙法莲花经的妙法莲花经是伊修持的经，对，但是伊没有道场。诶，道场，你道场爱何名？比如讲妙案得金色。因为同名拢会使作侪嘛，你妙安德金色啊，你只看你是妙觉山、妙觉山，吼、哦，妙万德金色，安尼啊，你伫只做主持，吼、哦，啊，你若看要安排，没有，他是要妙法寺哎，不一定要妙法寺，你听我说，修哪一个法门都可以，但是你的心中，你先听我讲，你剃度的文书，你的缘伫度，唔知，但是我已经有得到消息啦，但是我会。心肝，我礼拜会去甲一个法师吼见面，啊有一个难撞的啦。你阿妹，你有听师傅讲完？师傅唔是迄落三脚的啦，帮帮忙。我甲你讲，伊会演上本下辉长老大金刚上师，我若甲印，都爱伊有福福报，互这金刚上师甲剃度，因为这金刚上师是你要入门，一定要入一个正门，阁是好门，阁有威德的，有德行的，老和尚，阁是金刚上师，有功夫的，梵拜阁悬，功夫都厉害，阁是正门的，要找这个道场啊。但是我心内已经有谱啊，礼拜我要跟师兄食饭，即摆食饭吼，食好的时阵，我才敢问，叫伊甲你问。啊，因为迄人迄功夫拢足好，会使袂使，就甲你讲。啊，好好歹，伊就甲你看日子。啊，若袂，就开车就甲我去啊，安尼。多谢你。山头在哪里？不管，重点是你这个道场是如法的道场，和尚是有威德的金刚上师。好，紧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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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听有无？我咧赶要出门啊，紧去紧。你爱讲好，我才要甲你问啊。哦，紧去啦，紧去啦。要问无？要啦，紧去啦。先要问。去上本下辉长老，你讲要问？我这点就爱落去，较紧的，紧落去，紧落去。我再讲呀。你若讲，紧落去啦！我这点就爱落去，我到伊啊八点。你若讲妙缘殊胜就好啊，你都唔知影去啊，足方便的。